或者是护理人员在场。那这是为什么？其实都是有它的原因，为了要保护彼此。那所以，婚姻生活里面，或是职场生活里面，要非常持守这个原则。这是我个人觉得非常重要的。好，那提问单这边有2个弟兄姊妹，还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？大家可以从分享啊。这边说，成立一个家要如何侍奉主，在召会服事上或职场上啊，就是说，意思就是说，当你成家了，在召会生活的服事跟职场上，该怎么样的侍奉主？那我想，既然是一个家了，那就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单位了。那家打开是最蒙福的一件事。我们从成立家就搬到这个802医院的这个植物官宿舍。那感谢主，在那里呢，有很多的患者是病人，住在802医院。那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就会邀他是弟兄姊妹来家一同的爱宴。那在802医院有很多的这个医师的弟兄，我们就会邀每周1次，来我家，或吃饭，或小孩，或茶点。那反正就是在职场上，其实很忙碌的时候，简单的就是打开家，一同的吃饭、爱宴、交通、相调。我想这个是最基本的啊。很抱歉，这个问题不是太能够看得懂。我先讲一讲，如果你们可以说一下，可以帮我一下。他这边提到工作与婚姻的交通怎么样权衡，用什么方式沟通这方面的事比较好。您的意思是说，要交通工作，意思就是说，工作跟婚姻2方面怎么样取得一个平衡，还是说用什么方法沟通这方面的事比较？其实啊，你看他这个问题的，你觉得他的问题的核心是工作与婚姻2方面，工作职场跟婚姻这一部分去。这2方面，职场跟婚姻怎么去拿捏时间啊，是啊。现在的青年人要进入职场，然后又有婚姻家庭。说真的，我前2天我看了电视新闻，有这样的一个报道了哈，20%还是30%的小朋友都觉得他在家里面不快乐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起床上学的时候，爸爸还在睡觉；他晚上睡觉的时候，爸爸还没有下班。所以，这个是一个职场工作上的一个盲点，就是说拼经济嘛，就是你必须要这个要时间拉很长。那有一种是拼召会生活，可能看像我哈，那个时候刚开始职业的时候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每天晚上都有夜间门诊，你就知道。那到后来，圣徒们有个呼声，他说：“海淀弟兄，你是我们新林区的负责弟兄，祷告聚会都看不到你。我们觉得好像群羊没有牧人。主耶稣啊，工作重要还是召会重要？那好，那我说好，礼拜2晚上休整，为了什么？祷告聚会。后来姊妹们又继续祷告，说：海淀弟兄，我们小孩聚会看不到你。所以后来好，礼拜4晚上也尽量也休整。那我的小孩啊，后来就
他长大了，他就跟我就抱怨，爸爸，你看啊，你重心是工作赚钱养家很辛苦，你重心是爱主服侍主，祷告聚会、小孩聚会你都去，那请问你什么时间给我们？哇，我一听，还真的给他们时间很少。所以我就刻意的特别安排，我记得那个时候小孩子慢慢大了，读小学了，读初中了，刻意安排礼拜天下午一定是我们家的这个家庭的这个爬山啦，吃好吃的啦，露营啦，反正就是说周六的晚上到礼拜天那个下午到晚上，有时候会有释放交通，哦，请假，啊，有福音聚会请假，看望我请假，为什么？陪小孩。因为小孩的关键时刻就那么点点，工作、家庭、召会这3点怎么样取得平衡？真的，我觉得这是智慧者该思考的一个事。小孩陪的空间就是那一段。那我记得有个弟兄就常说，他姊妹规定他每天晚上9点半一定要回家，为什么？因为小孩的数学不好，妈妈说，爸爸是成大这个土木系的，数学很棒，他一定要担这个责任。所以呢，弟兄就只要有时候看望啊，我们聚会啊，9点半回家，我说你干嘛？陪小孩教数学。所以他后来小孩数学很棒，他姊妹就很阿门说啊，让你去聚会，你说没问题，但是小孩的数学你要负责。所以我想这个平衡点，可能在座的弟兄姊妹，你们得拿捏这3方面啊，职场、家庭角色。那还有姊妹们，我特别也提醒啊，因为姊妹毕竟是在家里面是要维系这个家。当然我没有讲啊，其实家里面的财务啊，姊妹，我原来讲我很野很收，所以财务上我是完全没概念。但感谢主，我的姊妹很有概念，所以我的钱薪水就交给她，她就好好的经营管理。所以啊，房子啊，第1栋、第2栋。我记得我买第1栋房子的时候，现金只有50万，自备款要150万，我就哎呀，好厚的脸皮啊，向我岳母啊借了100万，付了第1次的那个头期款。这件事情让我一直耿耿于怀。那后来我说好，姊妹啊，财务交给你管。那感谢主，他管得还不错，起码没有负数。那所以姊妹们的角色哈，要学习有智慧，管理你的家，然后呢，经营管理你的财务，就会达到箴言31章才德的妇人那个的角色出现啊。所以我觉得我们在座的其实都在这世上，我们取得一个3点平衡吧。主看怎么来帮助我们，明白？好，还有没有什么问题需要？工作、婚姻和教会生活要怎么平衡？其实这个都是职场的弟兄姊妹常常面临到的。那每一个人都有每个人的撇步了哈，但是也越是这么时间的紧凑，我觉得，我弟兄刚刚是说要靠姊妹啊，那我是觉得说夫妻需要一同哈。那当然，姊妹可以在家里扮演比较细、比较柔细，或者是说比较周密的角色。当她发现了一些问题或者一些需要的时候，她可以跟弟兄一起来交通。那有的时候是需要父亲出面的，父亲还是要出来哈。那像现在我们有儿童活力牌，那鼓励以前的这个儿童聚会或者是儿童小孩都是妈妈们，但是现在的实行我觉得很好，就是夫妻，所以即使是弟兄工作很忙，可是如果定出来说每一周这个时段，不管怎么样你要出现半小时也好，1小时更好，这样对孩子是一个很大的鼓励哈。那我觉得这个实行所
所以呢，不一定是跟这个孩子相处的时间长，而是重在那个质。啊，那与弟兄或者与姊妹、夫妻的这个交通也是要重在这个质。啊，那这个戏的部分呢，我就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哈，就有一天我的小孩哈，晚上他就跑去一个姊妹家，回来以后呢，我就发现他桌上有一个很小的金色的这个圣经，是像一个